恋爱4年，我承担了男友读大学4年的费用。在他的手机里发现一个情趣用品的配送订单，但却不是跟我用的。亲情长相守，真情在人间。大家好，我是秋兰，欢迎观看《真情人间》。手机外卖软件上显示着，前天晚上有一个配送订单，送到华北学校附近的一个快捷酒店5楼8506房，是我男友彦东学校附近。联系人电话都是他。从各种迹象来看，这毫无疑问是他自己亲自下的单。前天晚上，彦东跟我说，大学室友生日，出去吃饭喝多了，就在他那睡下了。这时候，彦东的声音从浴室传出：“小小，记得帮我备注，不要香菜呀。”知道了。我从不查看彦东手机，于我而言，他是打着灯笼都找不到的理想型男友，会记得我的生理期并加以提醒，会向所有人表明他是名花有主的。天冷时为我捂脚，天热时为我扇风。说他以后毕业了赚钱了，头一件事就是3书6礼娶我进家门。我始终坚信自己的判断，不相信我会看走了眼，一定是哪里出了问题。想到这些年的付出，为了供他读书，我拼了命打工，那无数个疲惫的日夜，现在仍历历在目。好不容易才刚熬到毕业，他就出轨了。虽然他已经毕业了，但是一直找不到工作。他对工作有着很高的期望，觉得自己应该得到更好的职位和待遇。他总认为这些工作配不上他的能力，总在寻找那个所谓的理想工作。每次面试失败后，他总是抱怨公司没有眼光，却忽略了自身能力与实际的差距。等到他晚上熟睡，我偷偷看他手机，聊天列表很干净，什么都没有。手指颤抖着点开切换账号，果真还有一个小号存在。小号中竟仅有1人，而那熟悉的头像竟是我已然成婚的闺蜜雅洁。今晚你出来不？不了，近期外出太过频繁，怕小小察觉，发现就发现呗。他能拥有我这样的男友，祖上都冒青烟了。哎，若非他上有点价值，留他作甚？不过好歹人家对你也还算不错。宝贝出来嘛，着实想你了。我实在难以置信，这竟然是与我相处了数年之久的男友和闺蜜所言。雅洁是我多年的闺蜜，其外表美艳动人，那修长的双腿更是让众多男人为之倾倒。一瞬间，从头凉到脚，握着手机的手不停站立，仔细地查看了每一条聊天记录，内容肉麻且露骨，还有各类2个人亲热的视频。一夜无眠，原来在他们相识不久时已经勾搭上了。看着彦东的睡颜，着实令我感到恶心，想吐。我的闺蜜雅洁明明才刚和老公新婚不久，我真的很想问问他们为什么要这样子对我。第2天一早，我就去买了 U 盘，趁他晚上睡着，偷偷备份了所有的聊天记录、视频、通讯录，以及安装定位隐藏软件。摸摸我手上这些老茧，想到我这么多年的付出，不能这样就算了。我开始整日有意无意地讲，听朋友说考上研究生就毕业后各种各类福利待遇很好，你学习能力这么好，要是你去考，那不是轻而易举的事情。同时每天一有机会就拿他手机搜索各类考研上岸、培训班等等，再删除搜索记录。毕竟我是相信大数据的力量的。渐渐的，彦东也开始将关注点放在这些上面，逐渐动摇了心思。晚上我拖着一身疲惫回租房，今天他做了一桌子我爱吃的菜。彦东从厨房探出脑袋：“小小，你回来了，快洗洗手吃饭。今天什么日子，做这么多好多吃，
还不是为了犒劳我辛苦的老婆大人。心里自嘲道：我怎会是你的老婆？不过只是你还没有用完的妻子罢了。吃饭中，彦东一边有一搭没一搭地说着话，眼神有些许期待和小心翼翼。小小，我看见有一个培训机构，考研包过，你想去吗？多少钱？价格有点高，要3、4万。不过我向你承诺，等我考上，我绝不会再让你这么辛苦了。我低垂下头，紧紧咬着嘴唇，一言不发。小小，相信我好吗？我确实非常想考，我也知道这些年你很辛苦，过2年稳定了就结婚，你就在家想干嘛就干嘛，想去哪儿玩就去哪儿玩。那你加油！我闷闷地应道。可能为了征得我的同意，最近彦东也是格外的勤快，大小事宜全都包办。我偷偷买了针孔摄像头，按在屋子里。从那以后，我天天早出晚归，跟彦东说出去打工兼职。其实一方面也是不想再看见他。明明眼前这个人看似温暖体贴，背地里却自私又自负。手机提示音连连响起，彦东的信息映入眼帘：老婆大人，多喝水哦。忙不忙呀？什么时候回来？我那个培训班的费用要交了，你看最近就把钱转给我吧。最近累坏了吧？晚上回来给你按一按。我没有回复他，调出了最近摄像头的视频。雅洁身着一身黑色紧身裙，其身影缓缓地出现在屏幕之中。宝贝，你身上好香味呀！讨厌你这死鬼，胡子也不收拾收拾。小小什么时候回来？不用担心，他很晚才回来呢。你咋现在才来？这不是怕跟小小撞上吗？万一知道了，他不给你钱喽？他给我钱是他的荣幸，要不然谁看得上他？就是。要不是我老公给我家里20万彩礼，我怎么会看得上他？还以为自己魅力无限。彦东的手在雅洁身上不停游走，呼吸也逐渐加重。看到这些，心中还是会忍不住的心痛，身体亦不停地微微发抖，难过与愤怒不停地交织，眼泪不受控制的一颗一颗从眼眶中掉落出来。没想到，在我不在的时间段内，雅洁已经来过数次了，也不怕我突然返回。他们真可谓是无所顾忌。晚上回到租房门口时，我暗自用力掐了大腿好几回。进门后，对彦东哽咽着说道：彦东，我有事跟你说。怎么了，老婆？眼眶怎地红红的？随即一把将我拥抱住。我一不小心把厂里的机器弄坏了，导致工友被机器狠狠地击中，现在人在医院里，医生说可能会终身残疾。彦东，怎么办？我好害怕，是不是要赔偿很多钱啊？一边说着，一边哭得泪流满面。出了这样的事情，人家还愿意放你走？彦东似乎有些怀疑道：我在网上贷了10万块给他们，我实在没有办法，要不然他们就要报警抓我，这样我的报名费以及这一段时间开销怎么办？你再贷一点出来吧。彦东有些不满。彦东，我实话跟你说吧，之前为了供你读书，已经借了不少钱，现在着实没办法再周转过来。如今出了这样的事情，我都不知后续还要赔偿多少。我将事先预备好的手机屏幕中欠款金额页面展示了出来。彦东沉默下来，不再言语，眼睛望向其他地方。我真的现在没办法，怎么办？说着便低着头，手足无措地摇晃着彦东的手臂。你好好努力工作，总归是能够将这些欠下的钱全部还清的。我俩就那样静静地坐着，谁也没有开口说一句话，周遭的空气仿佛都凝固了。出了事情，他第一反应竟然只是关心他自己有没有钱。那时候还觉得他家庭贫困，
他却如此努力读书，想要回报父母，想必怎么样人品也不会差到哪里去。真是没想到啊，没想到！一早，雅洁发信息说她生日，找我出去吃饭。抵达目的地后，雅洁跟以往一样亲热地挽住我。你最近咋这么久都不联系我呀？是不是把我给忘了呀？哪能啊，就是太忙了。雅洁有点调皮地说，今年的生日礼物咧，是不是我一直想要的那个包包呀？雅洁，抱歉行啦行啦，跟你开玩笑的，你这是怎么了？郁郁寡欢的，快讲来给本大小姐高兴高兴。雅洁在我面前一直都是这种大大咧咧的模样，以为她只是搞怪，原来说的是大实话。饭后，我把事情一五一十都告诉了雅洁。什么？竟然这么严重？我陪你一起去看看你工友吧，别被人家讹了。只是对方家人情绪还比较激动，我们这样过去，怕万一打起来，弄伤了你。语气带着些许无奈地说道。那你接下来打算怎么办？能有啥办法？只能等待法院调解或者开庭。我面露愁容，接着说道，你能不能借我点钱？我实在周转不开。雅洁的眼中厌恶之意转瞬即逝，随后尴尬地笑了笑。并非我不想帮你啊，我着实没什么钱。前一阵子老公相中了一个生意，流动资金已然全部投入进去了。我并未多言，草草结束了这场饭局。走在回去的路上，眼泪不受控制的一滴滴滑落。这些年交付的真心，竟然就是为了这样的2条狗。深夜时分，我拿到彦东手机，聊天记录中看到他们打情骂俏，小小都已经是那个样子了，把他甩掉得了。你离婚跟我在一块儿，我立马跟他提分手。你现在这样子，一丁点收入都没有，让我咋跟你在一起啊？而后彦东诸般承诺，日后定会给予他所想要的生活，恰似从前对我做出承诺那般。清晨，我收拾了些许衣物和生活用品，给彦东发信息说我找到了一份新工作，酬劳比较丰厚，工作地点较远，且包吃住，所以就先过去了，有空再回来看他。彦东睡醒，仅只是回复说让我有空回来，时不时帮他收拾一下卫生，外加一个调皮的表情。近来我没钱给他，对他也未予关心，彼此相处时间也很少。他愈发敷衍、不耐烦，且觉着理所应当，心中仍然还是会有些苦涩。接下来的时间，我会时不时调出监控视频，观察他们的一举一动。彦东也不怎么和我联系，除非是要钱的时候。小小，忙不忙呀？有没有按时吃饭？我没钱吃饭了，转点钱给我吃饭吧，没有生活费了。小小，你发工资了吗？你下班了回我一下。彦东，我真的现在1分钱都没有。工友的家人成天来我工作地方守着我，所有钱都被他们拿走了，然后又欠了好多钱。看监控视频，他已经逐渐进入学习状态。过了数月，眼看着就快到复试结果公布的时间了。彦东对自己的表现甚是有把握。监控视频中，他手舞足蹈地抱着雅洁，兴高采烈地分享着：“等我以后赚很多很多钱，都给你，让你永远都不要担心害怕。”雅洁倚靠着彦东的胸口，羞涩地低下头。马上要双喜临门了，你要当爸爸了，真的吗？彦东激动地紧紧抱住雅洁。真的，你可不能提上裤子不认人啊！你快点处理跟小小的事情，我这边我也会想办法好好督依你。你再跟小小要一些钱，以后孩子生下来开销大着呢。我关闭手机，不愿再去看他们那令人作呕的嘴脸。这一时间段内，我与他们很少联系，在他们眼中，
我一直处于忙碌打工还债的艰难境地。我通过手机观看着彦东每天出入消费场所的行动路径，看来他为了让雅洁放心，做出了诸多付出。这一阵子，各种豪华饭店都去，各大商场街逛，还有这么长时间以来的开销以及租房，必然得承受很大压力。不时的也会发来信息关心我，问询我事情解决得如何。我偶尔会敷衍性的回应2句。很快出考研，面试结果出来了。当天中午，我就收到彦东短信发来：小小，我没有考上，我对不起你，我不想再耽误你的青春，我们就这样吧。好，我不想跟他再假装下去，索性也就同意了。或许是认为我这么长时间以来被别的事情摊上，1分钱都没给他，加上自己心爱的女人又怀孕了，我一点利用价值都没有了，我就像垃圾一样被人抛弃。到了晚上，我盯着这监控里的2个人，他俩你一言我一语地讨论着。很快我就明白了，其实彦东考上了，只是不想让我知道。正兴高采烈地分享着他的好消息，笑得嘴巴都合不拢了。雅洁，你看，我就说我前途无量的，将来能给你的何止这些？你什么时候跟你老公离婚啊？我为了你连小小都不要了。好了好了，知道你最厉害了。我晚上回去就跟我老公提离婚，放心了。雅洁娇嗔着说：你们离婚能分多少钱呀？100-200万吧？咋的？你可不许打我钱的主意。怎么会？只是说咱要是能设法多拿点，自然最好。这些都是你的，我往后赚的也是你的。彦东满眼沉溺地说。我将先前收集并备份起来的他们的合照，通过网络购置了一些匿名短信，掐算着雅洁回去的大致时间节点，让对方在差不多的时段开始发送照片，一次发送1张，每隔10分钟再发送1张到雅洁老公的手机上。与此同时，我还雇佣了一个人前往他们的楼道进行蹲守，并将情况向我汇报。果然跟我预想的效果差不多。雅洁刚踏入家门，便开始大声争执，紧接着手机短信提示音不时地响起，他们争吵的声音愈发响亮，开始有邻居开门查看是怎么回事。你给我说清楚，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你这贱妇，你就这般耐不住寂寞吗？这能怪我吗？你成天不着家，你以为我不清楚你在外面的那些事吗？我在外面有什么？我那都是工作。你整天疑神疑鬼的，我赚钱养家容易吗？你就这么对待我？巴掌声清脆而响亮的响起，紧接着传来各种砸东西的声响。雅洁疼得连声惊呼，声音离门口越来越近。门口裂开一条缝隙后，旋即又被关上。一阵又一阵剧烈的撞击，仿若雅洁被男人抓着脑袋向墙上一下又一下的撞击。雅洁的高声呼救从门后传来，邻居们纷纷敲门，在门口规劝。终于，门被雅洁开启，她猛然扑出来，而后跌倒在地。男人仍不罢休地追了出来，即便已经争吵了1个小时过去，男人的面色依旧是怒焰熊熊，没有丝毫减少。邻居只是七言八语地规劝夫妻俩，有什么话就好好讲，不要动手，有多大仇怨。然而大家根本不敢凑近，毕竟也担心动手会连累到自己。男人一下接着一下地踢踹在雅洁的身体上，有好几脚重重地踢在雅洁的小腹处。雅洁连连求饶道：求你别再打了，我错了，我真的错了，我怀孕了，你不能这样对待我。男人动作丝毫不减，猛力踹出一脚，雅洁随即滚下楼梯，大腿处缓缓流淌出鲜血，
邻居见状，纷纷表示要报警。男人则对雅洁讥讽道：“你自己说要不要报警，让所有人都知晓你这些丑事。”雅洁脸上露出尴尬之色，赶忙对周围的邻居说道：“真是不好意思，这是我们的家事，不需要报警，我们自己处理就行。”男人闷哼一声，旋即转身进屋。雅洁也只能缓缓爬起，走回屋内。邻居也纷纷散去。一方面，我与早已沟通妥当的商家取得联系，可以着手让水军在燕东学校的论坛、匿名表白墙等网络场所讨论这位即将入学的燕东同学出轨别人老婆的事情。次日，在燕东的出租屋里，手机屏幕忽地亮起，伴随着铃声，雅洁的名字显现出来。燕东接起并打开了扩音，他正心情愉悦，不紧不慢地哼着小曲，刮着胡子，此刻还能这般悠然自得。可我清楚，很快他们就都要笑不出来了。雅洁声音仿佛大病了一场似的，有气无力。燕东，我老公发现了我们的事情，我离婚净身出户了，我们的孩子没了。燕东惊得跳了起来，手上猛地一顿，脸上血痕传来嘶的一声，急忙赶紧询问：“怎么发现的？真的一分钱都不给你吗？”雅洁气若游丝地说：“我不知道。”他说：“如果不这样，我家里以及我村里所有人都会知道我的事情，我真的没有办法。算了，只要我们两个人能在一起也是好的。我搬去你那边吧，你照顾我坐小月子也方便。”燕东眉头紧皱，沉默了好一会儿才开口道：“我爸生了极为严重的病，到我这儿来看病，我爸妈都上来了，哪儿还能住得下人啊？我最近一直在为跑医院的事忙得焦头烂额，我妈叫我了，你自己看着办吧，没什么事就先别联系了。但愿他在乡下的爸妈真的能够平安无事吧。”以为他对雅洁是真爱，看来也不过如此。不过也是没有利用价值，就一脚踢开。最爱的还是他自己。挂断电话，燕东气急败坏地把沙发上的抱枕狠狠丢在地上，嘟囔着：“妈的，这都什么事？”接下来几天，雅洁天天给他打电话，他一概不接。后面觉得烦，索性就开启飞行模式，沉醉于游戏的世界之中。人未到学校，他的事迹已经在学校传得沸沸扬扬。渐渐的，学校也留意到了这件事情，开始打电话四处访问这件事情的真实性。燕东收到学校打来的电话，极力想要阐释这件事情并非真实的，然而没料到学校表示已经有人提供了实质性的证据，仅只是打电话通知燕东取消其名额，并公示这件事情。燕东四处打电话拜托人，想知道是谁提交了什么证据，结果着实出乎我的意料，是雅洁的老公向学校提供了一些亲密照片和他们之前的结婚证。燕东张口结舌，在房间中将四周存在的东西悉数砸向地面，大肆发泄了一通。过了几日，燕东打了电话，打了2、3次，响了许久，我都没有接听，直到半夜才拨通了燕东的电话。燕东，我刚下班，怎么了？声音中满是疲惫地说道：“小小，我爸生病了，你那儿能不能想想办法给我拿些钱？”即便明知这仅只是一个要钱的借口，然而当真切听到他向我开口时，心口仍旧一阵接一阵的刺痛。我也没有。之前的那个事情，人家找到我工作的地方，因为给不出钱，天天守着我要我给钱。我爸妈将我养育这么大，实属不易，辛苦了一辈子，到老了生病，我连医药费用都拿不出来。你帮忙想想有没有什么办法？我沉默着，
听说去夜场当陪酒能挣大把钞票，你先去干一阵子，借此渡过难关，行不行？实在是现在真的没招了。如果我能去的话，我都巴不得自己上了。我冷冷地问你，有没有想过以后我怎么办？天知地知，你知我知。熬过这个难关后，我绝对一个字都不提，咱好好过日子。最后，我再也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对着手机那端的彦东吼叫起来：“你把我当什么了？提款机吗？你自己没有用，窝囊赚不到钱，还要指望自己女朋友出去陪酒赚钱来给你？你怎么不叫你妈去啊？你这么多年来有自己赚过一分钱吗？你爸妈知道他儿子在外面是这个样子吗？还要不要脸了？的确。”不然你也不可能说出这样的话。滚！那我没等他回应，猛地挂断电话。一大清早，我就收到了彦东的道歉短信，说昨晚是因为得知他爸生病，真的太着急了，慌不择路乱投医。他爸病得挺严重，确实需要好多钱，让我看在我们这么多年的情分上，别跟他计较。毕竟我们早晚都是一家人，真是滑稽可笑。还一家人呢？他有把我当做一个人来看待吗？后续一段时间，他打了很多电话，发了很多短信，其中有道歉的，求我想办法的，诉苦的。我只回复了一条：我没钱，不再回复他。雅洁最近开始频繁地联络我，打听我最近的感情状态，有没有跟彦东进行联系。当我如实相告之后，慢慢他便不再多言。彦东应该是在外面欠了不少钱，一直窝在出租屋里颓废着，手里整日整夜的有催债电话打进来。彦东的状态从一开始的焦急变成了后来的麻木，我都全部看在眼里，完全没有了他当初认识时那种干净的大学生形象。最终彦东迫于无奈，且再也没有我这样的冤大头给他钱了，只能开始起早贪黑的送外卖，过得十分艰难。等我再一次见到雅洁时，已过去好几个月，容光焕发，穿着一身精致的名牌服饰，灿烂的笑容频繁出现在他的脸上，不难看出如今状态很好，而且财富比之前更为充裕。饭桌上，我边吃边装作若无其事地问：为什么离婚？你老公不是对你挺好的吗？雅洁嘴角微微抽搐着，流露出一抹尴尬的神情，试图掩盖自己的不安。他出轨了，不说了，过去的事情我不想再提。我则摆出我知晓不提伤心事的姿态予以回应。我拿出手机，像以往一样亲热的语气：大美女，快来拍照，好看不愧是美女。那是雅洁脸上流露出满满的得意之色。对于一向喜欢被人捧着的她，我早已心中有数。真羡慕你啊，随随便便一穿就如此好看，其他的都仅仅是你的陪衬罢了。哎，你这项链可真好看啊！我低下头，微微地叹了口气。我也给你买一条，咱们可是姐妹呀。雅洁那神采飞扬的表情肆意飞扬着，那我可得牢牢地抱紧财主的大腿喽。我将你当作姐妹，你却在背地里偷我的男朋友，真是个人渣。我终于看清了，他们根本不配让我伤心。最后，我们大包小包从商场走出，当然这些都是雅洁买单，她也知道我没钱。走出商场大门时，一个浑身挂满了夸张的金饰，穿着鲜艳醒目的服饰，脸上带着一种毫不掩饰的得意表情，40-50岁的男人接过了雅洁手里的购物袋。我悄悄小声地问雅洁：这你男朋友吗？男人似听见了我的疑问，转头对我说道：放心，雅洁跟着我，在我这那就是宝贝，天上的星星月亮都给他摘下来。雅洁朝着身旁的男人在胸口轻微地推搡了几下，
娇柔嗔怪道：“好了，知道你对我好，不用到处去讲了。”雅洁脸上洋溢着甜蜜的微笑，回应我道：“是呀，他叫建东，叫他东哥就行。”我站在旁边，似看热闹一般。好好好，现在我是大灯泡了，你们走吧，我就住附近，我自己回去。看着他们在车上打情骂俏，我默默在脑海中记下男人车子的车牌号。回到家中，我迫不及待地将今日所有照片分享至社交圈。完成这些后，我心满意足地去洗澡睡觉。我深知肯定会有人坐立不安的，果然没几天，就在监控视频中看见他们二人恢复了那你侬我侬的状态。男人的鬼话，雅洁还果真信得死死的。不过从样子上来看，彦东并不知道他已经跟别人在一起的事情。接下来马上就情人节了，这下可马上就有精彩的戏码可看了。情人节当日，我一大早就看见彦东早早起来收拾装扮，手一边打理着发型，脸上则是一副势必拿下雅洁的自信神态。等他出门之后，估摸这会儿应该差不多抵达约会的目的地了。我开始如同上次那般如法炮制，早早便查好那个宛如暴发户一般的男人的联系方式，5分钟一次发送一张照片的匿名短信，最后再附上一个地址，像宝贝一样珍视的女朋友给自己戴了绿帽子，没有哪个男人能够受得了。我在家里清闲地吃着瓜，一边看着私家侦探传来的现场直播。如今已经不会再为这2个烂人伤心了，他们也根本不配。彦东和雅洁在商场里穿梭于各式各样的店铺之间，尽情享受着购物的乐趣。大约过了半个小时，雅洁的男朋友建东带了几个人到达商场。彦东和雅洁身材高挑，外表出众，让人即使在人群中也一眼便能注意到。雅洁远远的便察觉到了前方人群的异常，捂着肚子焦急地对彦东说道：“我肚子疼得厉害，可能刚吃的东西不新鲜。”随后转头迅速地走向隔壁通往卫生间的道路，全然不顾身后的彦东是否跟得上。彦东脸上满是焦虑，赶忙跟上雅洁的步伐。但就在此时，前方那几个身材高大的男人似乎已然觉察到雅洁他们的存在，目光不谋而合地朝他们那边扫掠过去，紧接着迅速地将他们2个团团包围住，形成了一道紧密的人墙。彦东对于即将要发生的事情尚且一无所知，拦着我们做什么？你们这是要干嘛？建东掏出手机，展示出那些亲密的合照。你说说你想干嘛？老子对你跟宝贝似的，含在嘴里怕化了，捧在手里怕摔了。他一脸愤怒地对雅洁说道，言语中充满了斥责与不满。雅洁紧紧地握住他的手，焦急地向他解释道：“你听我说，这些都是假的，不是真的。那你解释给我听听，我倒要看看你怎么解释。”雅洁一遍遍地重复着：“这都是假的，不是这样的，你要相信我。”建东的眼神充满了愤愤不平，怒目圆睁，仿若要喷出火花一般，指着他们2个狠狠地说道：“你们如今2个人在情人节之时在商场闲逛，说没有关系，你觉得我会信吗？”旁边人群纷纷围起，一个个兴致勃勃地吃瓜，仿佛在欣喜一场精彩的表演。彦东亲眼目睹着他们的争吵，逐渐明白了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哥，你听我讲，我和雅洁真的没什么，来商场只是帮雅洁挑选情人节礼物罢了，这全都是误会。人越来越多，商场的管理人员也随之赶来。东哥，需要我们来处理吗？建东有些自嘲地说道。你觉得我看起来像傻子吗？老子给你安排工作，提供住处，
你就这么对我？你给老子等着瞧吧！建东朝地上吐了一口痰，摆了摆手。商场管理人员开始疏散人群，手机里的视频镜头逐渐开始拉远，只能望见人形，却听不见声音。他们两个在人墙之内，不断地被拳打脚踢，只能无助地抱头蜷缩着身体，承受着这怒火。我在床上躺着，悠然地观赏着这一幕。随后，网络上不断有营销号爆料这件事，一时之间热度持续居高不下。路过雅洁所在的小区时，看见四处张贴着他的大头照，上面讲述着他出轨的事。路过的邻居都会议论两句。彦东送外卖遭客户评头品足，言语间充斥着各种挑剔与指责。你就是那个现今很火的偷情男，你送的外卖谁敢吃啊？身处出租屋的他对电话那头的客户甚是卑微。您放心，我的外卖绝对是没有问题的。电话没等他说完便被挂断。这回他不再像之前那样四处砸东西，而是静静地躺在床上发呆，直至半夜。彦东拿起手机拨通电话：雅洁，你说我们是不是被人算计了？为何每次都被人发现？不论怎样，我们就这样吧，别再联系了。你难道就不想知道是谁把我们弄成这样子的？现在同事和邻居的眼神以及闲言碎语都能把我淹死，没法待下去了。我买票准备回老家了，我跟你一起走。雅洁不屑道：我看透你了，你一点男人的担当都没有。你该不会想让我跟小小一样养着你吧？好自为之。这一段日子，我努力的工作，最终获得了去隔壁城市分店担任管理的契机。就在我认为自己即将离开这座城市，到另一个地方重新开启新生活的时候，我打算出去扔垃圾。一打开门，就看到彦东站在门口，心中猛地一惊。不晓得他在这里守了多长时间。彦东不知从哪里得知了我如今的住所，我注视着他，而他的腿部微微颤抖，似乎受了伤。脑海开始飞速地盘算着该怎么办。小小，之前都是我的错，我不能没有你。我们重新在一起好吗？即使他受伤了，那也是成年男子，我不敢与之有冲突。我没有回答他的问题。你腿怎么了？来的路上遇见几个小混混，我没事，你原谅我好不好？我以后真的会努力好好的对你。彦东情绪激动，抓着我的手臂，让我动弹不得。我静静地伫立着，各种想法在翻滚，最终决定还是先安抚他，尝试平复他的情绪。我眼神真切地看着他：好好，你冷静一点，你放开我，我先帮你处理伤口吧。他的脸上洋溢着一种难以言表的喜悦，仿佛在说：还好，你还爱着我。在他放开的瞬间，我猛地向他腹部踢了一脚，他腿部受伤，一个踉跄，退后好几步。我飞快地关上门，并反锁妥当，便开始出言讥讽：现在想起我的好了，怎么不去寻你的雅洁？小小，你不要听信外面那些流言，我真的自始至终爱的只有你一人。你给我有多远滚多远，不想再瞧见你这恶心的玩意儿。彦东彻底崩溃，情绪完全失控。你只不过是我一个玩了几年的破鞋罢了，你以为除了我还会有谁要你？真庆幸能摆脱你这种把人当破鞋的奇葩，估计也就你觉得我是破鞋，毕竟你的眼界也就这么低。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你好好给我道歉，我可以考虑我们重新在一起。不会吧，不会吧，你还以为你是个宝呢？任凭他在门口大呼小叫，我转身回房，不再去理睬他。吵什么吵？大半夜的还让不让人睡觉了？邻居传来骂骂咧咧的声音，
最终见我不再回应，也不知道他是几点离开的。彦东去医院的时间的腿，我火速回到彦东的出租屋，然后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撤掉了所有监控设备。干这事还得是眼疾手快，稍微慢点可能就会被发现。还好一切顺利，完美收工。一早我便坐上去往隔壁城市的高铁，之前备份他们聊天记录、照片、通讯录，全部人手一份。老家的同学、亲戚、朋友、公司的同事等等，一个没有遗漏。彦东和雅洁之间无所不谈。彦东吐槽亲戚生不出男孩，肚子没啥用处；同事天天打扮，肯定是要去傍大款；同学是暴发户，不如他有才华和思想。聊天记录中对应被吐槽的人，也收到了这些内容，全部的人际关系都完蛋了。没多久就收到了彦东和雅洁的电话以及短信的狂轰滥炸。这一切原来都是你，你为何要这么做？贱人！即便没有我，彦东也不会一直跟你在一起。我并未予以理睬，更换掉号码，一切重新开始。感谢大家的观看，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记得点击订阅《真情人间》，并分享给更多的人，这会对我帮助很大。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